我是青年导演马诗歌，今天我能站在这里呢，是因为我去年刚拍了一个网络剧，叫做《大侠黄飞鸿》，我们在短短的三个月的时间内，我们拿到了将近2亿的播放量。因为《大侠黄飞鸿》呢，在我的观念里呢，我觉得离我觉得优秀的程度呢，还差一些。但是呢，我也常常安慰自己，我说，其实我在去年能做到这一步呢，也还可以了。我从零就是我什么都不会，因为我之前专业也不是学的这个，从我完全没有拍过片子，到我能独立执导一个《大侠黄飞鸿》这样一个比较，中大型体量的这样一个片子呢，其实我只用了，3年时间讲的这个题目叫做《权力的游戏》，就是年轻导演的追梦法则。OK，那么年轻导演呢，一般来说呢， 会在实际工作当中呢遇到四大神兽。这四大神兽呢都会极大的影响导演成长的这个阶段。那么在了解这个四大神兽之前呢，我们先来讲一个东西，讲网络剧。因为我是去做网络剧出身的，所以我用网络剧这个东西来举例。网络剧的本质是什么？我认为它是商品。那么作为一个商品的话，它就会有它的属性了。第一，它有生产方，还有一个 购买方，那么我先从这个购买方来讲，这个购买方分为哪类？网络剧的购买方啊，你看啊，第一类，视频网站，网络剧网络剧在哪播？不在电视平台上嘛？我们就在网站上嘛。那么网站为什么购买呢？因为它要购买你的这个播出权啊，购买你的版权，所以它要支付你一部分的费用。那么第二部分呢，就是广告客户啊，这个大家都很熟悉了。 我作为网络剧的话，我们要植入什么？哇，没想到是吧？本机油什么什么赞助播出啊，这个大家都很熟悉。但是呢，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哎，那我是不是就要看视频网站的脸色呢？我是不是要为广告客户的脸色呢？那其实不是，观众还是上帝啊，因为观众的喜好直接决定了啊我们的客户爸爸和妈妈他们到底要给你多少钱。对，因为你想， 我们观众看得多了，我们喜欢的多了，自然视频网站给予我们的版权支出费用会高，那么广告客户给予我们的这个广告费用也会高，对吧？观众喜不喜欢你这个东西，它有一个衡量的指标，一般是什么？看啊，一般来说就是点击量和口碑，那么点击量和口碑还是基本上能够衡量说我们观众的这个喜好，到底我们做什么样的 产品去满足什么样的观众？啊，我举了几个例子啊，你看啊，这大概的这个内容定位上，我们分啊，这是题材，从题材上来分的话，会有比如喜剧，哇，没想到啊，屌丝男士啊，这种短的啊段子式的东西，有穿越式的东西，太子妃啊，玄幻式的无心法师，超能的这种什么执念师，悬疑的啊，黑者心理罪，青春的匆匆那年。 最好的我们还有同性的上瘾，对吧？其实每一个类别，你要想吸引的人是不一样的。我们经常说我们在做喜剧的时候，尤其我们在做万万没想到的时候，我们会想说，其实30岁以上的人的意见，我们不太 care 啊，我不是针对谁啊，我是说30岁以上的所有人，我们都不 care， 因为这个人群不是我们的主要受众。 我们从我们的数据研究啊，各方面来看，我们的主要受众是在25岁及25岁以下，那可能从初中到大学，毕业了之后，还有刚刚走上工作的这样一个群体。那么大家可能会有一个问题说，好，现在你说视频网站是爸爸，广告客户是妈妈，好，观众是爷啊，观众是上帝，那么会不会出现一个情况，就是 尤其像我们这样的原创的剧，就是视频网站认同的东西和广告客户认同的东西，还有观众认同的东西不在一个点上，我们原创，我们到底应该讨好谁？哦，这就是一个问题。那么我举个例子，就是像黄飞鸿，可能大家看到最后呈现出来的是一个喜剧的方式，我们在和平台接触的时候发现，这个方向并不是 并不是视频网站所想要的，你知道吧？那就是我们导演，我们对内容的判断和网站对内容判断发生了分歧。在这种分歧之下，
没有办法，那么我们按照这个视频网站所判断的那个方向进行了调整。所以大家看到的这个最后黄飞鸿的成片和之前的内容有真的是有相当大的不一样。那可能我们在接触平台的时候，我们发现这个跟平台最早给我们想象的东西不一样啊，这样呢会就造成了我们最后没有办法，只能在这个方式上做出调整。讲到这儿呢，我就给大家一个追梦法则的第一条啊，第一条什么啊，内容为王啊，这是大家说的，但是啊市场说了算。为什么？因为我们是青年导演啊，我们青年导演没有太多的话语权，你知道吗？所以我们在判断内容的时候，如果说你没有市场意识的话，那么到最后很有可能出现的就是我刚刚出现的这种情况，就是你可能吭哧吭哧花了很多时间，花了很多精力去做一件事情，但是等他再要进行售卖和销售的时候，你会发现他根本卖不出去啊，那么你被迫要在那个时候做出调整。那么这样的话，整个东西，整个你的计划啊，各方面的东西，实际上怎么说呢，就已经处于被动了。所以对于想做导演的同学来说，不管是影视还是综艺还是什么，大家一定要在做内容的选择内容的时候，一定要想清楚，就是这个东西我到底做给谁看啊，我的市场在哪里，我有没有可能把它卖出去，而并不是说我是一个我自我表达的东西，我觉得它好它就好，我觉得它不好它也不好，是吧啊，那这个是追梦法则第一条，内容为王，但市场说了算。好，说完这个购买方之后呢，我们再来说生产方啊。生产方两部分，第一部分就是制作方啊，我们导演属于这个制作方的一部分，还有一部分，对，投资方。投资方就是这个四大神兽之一。那么投资方是谁呢？投资方可以是各种人，各种给你钱的人。投资方是要赚钱的，对，我投你这个东西，我让你拍这个戏，我是要赚钱的。那就算我不赚钱啊，有的他也可能不赚钱，那他要赚的是什么？他起码他要赚吆喝，对吧？那如果说赚钱和赚吆喝他都赚不到，那他赚什么？他会赌说我下一次你能给我赚到钱。这个就是很多人老板说的，我给你试错的机会，你去试错吧，你试错了之后，我给你机会，你做好了之后你可能赚钱了，你赚不到钱的话你给我赚个吆喝，你赚不到吆喝的话你赚个经验，好吧，你自己成长起来了，那下一次的时候你把钱赚到。那么如果你既赚不到钱又赚不到吆喝，还让投资方觉得你下次赚不到钱，你就怎样，就狗带了嘛，对吧，你就没有机会了嘛。追梦法则的第二条我想告诉大家的就是感恩你的投资方，并且认真对待你的一个作品。那么接下来说呢，我们就说制作方啊，终于说到导演自己了。好，制作方有哪些东西呢？大家看啊，制作方呢就更偏剧组的东西了，那里边有制片人、制片、后期、导演、摄影灯光啊，这些我就写在这儿，我不念了。那么大家想一想啊，在这么多项里边，你们觉得可能对导演的工作产生影响比较大的是什么？哪一项？制片人啊，还有呢？演员是吧？制片人是对的，好莱坞一直都是制片人中心制。那么在这么多项里边，其实对青年导演制约还比较大的有一个东西呢，是什么？是演员。真的，我们看一下，有两条新闻，说某电影为了等演员的档期推迟开机两年。啊，某电视剧的投资人回应拍摄烂是为啥？因为投资60%都给了演员。这什么概念呢？实际上这个都是真实的发生的新闻，就是说演员在我们这个权力的游戏当中其实占据了很大的话语权。那么有市场号召力的艺人啊，实际上他的属性是什么？他就变成了两个东西。第一，他印钞机会是一种相对稀缺的资源，就是我整个剧组里边啊，我可能编剧我可能觉得不好我还可以换掉，然后导演可能你觉得不行也会被换掉，但是演员如果说真的是演员的话很难被换掉啊，尤其是制片人觉得这个演员他有市场号召力啊，对吧，他对他的投资对他的这个各方面售卖啊什么的有决定性作用的话，追梦法则第三条哦，在这么多神兽啊，这四大神兽都出现了，在这四大神兽面前，我们追梦法则第三条是干嘛呢？
就是以万变应万变，这个世界上唯一不变的，在这个剧组啊，在这个影视行业里面唯一不变的就是永远在变，能做的就是调整自己，适应各种变化。我给大家一些建议，一些招来应对。怎么办呢？第一，你作为导演的话，你必须要专业过硬。你学的东西越扎实，实际上在你未来走入社会的时候，你发现越有用。作为导演的话，专业哪几项？第一，文字能力一定要强，对吧？我要会写，我要会写策划呀，我要能把我的故事讲出来，对吧？我要讲一个什么故事，我至少我不会写，我不写台词，我不写具体的台词，那我至少我要把大纲我要能讲出来，这个故事梗概我要能给大家讲出来，对吧？那么在编剧达不到你想要的这个程度的时候，我自己也会改啊，因为导演你是最后落实这个镜头的人。第二呢，就是一定要有扎实的镜头语言啊，一定要会扎实的镜头语言，因为导演无非就是我用画面说事情，对，我能不能把冰冷的这样的文字啊，用镜头的方式，镜头语言的方式告诉给大家。还有一个呢，就是后期的功底啊，后期的功底要强。就是如果说你不懂后期的话，那你根本就不知道你如何呈现你的整个片子。第二呢，要有管理和协作的能力，因为剧组在剧组里面听谁的？所有人听的啊，对，都是导演的。一个剧组里边啊，黄飞鸿也是这样一个剧组里边。五六十号人，每天那个只要开了机啊，这个只要开始开拍，这个钱就哗哗的往外走了，是每小时都在花钱，每小时几千几万的花。那么如果说你控制不住的话，这个没有团队协作能力，没有这个沟通，还有现场组织能力的话，那你的这个现场可能就是一片混乱，一片混乱就没有办法把这个东西很好的往前推进下去。哦，所以导演一定要有这个团队合作、沟通协调和现场组织的能力啊。好，第三，大家一定要有预算管理的意识啊，一定要有预算意识。所以呢，我一旦超期的话，对于投资方来说，对于各个方面来说，你的成本都是增加的，你是给别人带来麻烦的。那么，不要超期的话，其实要求也挺高的，就是我们前面做的功课要非常的充足。啊，功课做得充足，那么同时我在现场的话，我的管理协作能力很强，我能带着几十人的这个团队，能够快速高效的对进行拍摄啊，对吧？然后还有就是懂得变通，懂得变通也很重要。就是有一场戏，啊，可能这场戏我是要表达一个黄飞鸿的一个伤心和失落，那我可能有很多种方式，我可能原来剧本里面想的。就是他可能在一个瓢泼大雨里边，他在走在路上什么的，对吧？这是一种方式。但是呢，你有可能会发现在实际过程当中操作不了啊，我没有洒水车啊，对吧？或者是我洒水车太贵了，我完成不了，那怎么办？我们必须得要变通呢啊，那表达人的这种情绪。还有一种啊，那我找个夕阳，对吧？我在夕阳上啊，在那个山间小路上走着，然后特别孤独的这样一个方式，是不是也可以？也可以，对。所以其实当我们有了一个剧本大框架大结构的时候，我们很多东西是要在这个里边要懂得变通。最后啊，学会做这个做事之前干嘛？先做人呐。在剧组里面也是这样的，首先大家一定要有认真敬业的这样的精神啊，对于这个片子，对于大家要拍的东西是100%负责任的心态啊！我无论如何我一定会把它做好做完，对吧？第二呢，要有这个好学谦卑的这种态度。两个人，一个可能资质好一点啊，但是呢人品不行，还有一个呢是人品不行但资质差一点，我一定会选人品好的啊，因为我觉得这样的人，善良的人，我们在一起能够合作下去。而且我觉得技能这种东西通过熟练工种以后一定是会慢慢越来越好的，但是做人这个东西其实很难教的啊。最后呢，就是要心怀感恩，得到机会的时候戒骄戒躁啊，对，就是心怀感恩。那么最后我们这个追梦法则，我们的终极目标是要干嘛？把自己做成 IP 啊。什么意思呢？就是当我自己强大了之后，当我自己已经不再是
青年啊，可能去掉青年导演那个青年之后，那么所有的资源，刚刚我们说的啊，四大神兽，之前可能是跟你，哎，是这种有角力的，但是当你自己成为一个 IP， 当你成为李安，当你成为冯小刚的时候，那么所有的资源一定会向你倾斜过来，对吧？那么那个时候，我们在谈自己的追求、艺术创作，还有我自己想表达的东西，我们就是要把自己做成 IP， 这个就是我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好，谢谢。